你好呀，這裡是默默的投資筆記。有這麼一支票，48家華爾街券商齊刷刷給它掛着強力買入，可你把這48家的目標價拉出來求個平均，答案是516美元，比它現在的股價534美元還低了一截。嘴上喊買入，手裡的目標價卻已經落在了腳下。這就是今天的主角 AMD 超微半導體，它是這一輪 AI 裡唯一有能力正面挑戰英偉達的那家公司，專門做數據中心的 AI 計算芯片，還順帶握着一大塊個人電腦和服務器的處理器生意。我現在對 AMD 的判斷是中性，先放進關注列表，但不建議在534美元這個位置追進去。好公司是真的好，可現在这個價格風險和收益已經不太對等了。至於為什麼這麼看，想買該在哪兒等，風險又埋在哪裡，後面一一展開。先說說 AMD 這門生意，它其實一直是個老二的角色，但踩中了兩條最好的賽道。在電腦和服務器的處理器上，它這些年從英特爾手裡一塊一塊的搶份額，早就翻了身。而真正讓它這一年脫胎換骨的，是在英偉達一家獨大的 AI 算力市場裡，它是那個最有希望也幾乎是唯一的第二供應商。雲巨頭們不想把身家性命全壓在英偉達一家身上， AMD 就是他們手裡那張最重要的備胎牌。市场賭的就是這張備胎能轉正，賭注下的有多重，看4個數字就明白了。第一，它的滾動市盈率高達177倍，市場顯然不是在為它現在的利潤買單，而是在為它想象中未來的利潤瘋狂下注。第二，營收同比增長 37.8%， 盈利同比增長 91.2%， 增長是真的猛，尤其是利潤增速比營收快得多，這說明 AI 芯片的規模效應正在往報表上兌現，這一點無可挑剔。第三，明年的營收增速賣方預期還有 55.7%， 對應的每股盈利會從今年的7.4塊跳到明年的13.3塊，幾乎翻倍。這就是支撐那177倍市盈率的全部底氣。市場買的是明年、後年。第四，就是開頭那個最扎眼的數字，48家機構覆蓋，評級強力買入，但平均目標價只有516美元，已經低於現價了。這是一個很微妙的信號，華爾街嘴上還在看多，但他們給出的合理價格其實已經被現在的股價衝過頭了。AMD最新價格是534.39美元，上一個交易日跌了 4.21%， 一根不小的陰線。把時間拉長到過去52周，這只股票最低到過 141.9美元，最高衝到 584.73美元，如今從最高點回落了大約 8.6%， 基本還貼在天花板附近。再看走勢的幾個節點，去年7月它還在141美元的低位趴着，那是這一年的起點。進入今年4月，股價突破300美元開始加速，市場對 MI 系列 AI 芯片的訂單預期一路升溫，到6月30日衝上了 580.91 美元的高點，離52周最高點只差一步，估值和情緒基本同步見頂，之後就是高位的反覆。接下來聊聊估值，177倍的滾動市盈率，預期市盈率大概是40倍，對於一家高速成長的公司還勉強說得過去。但你也得清楚，這40倍是把明年一定兌現當成了前提。再看2個更能說明問題的數字，市銷率23倍，意思是它每做1塊錢的營收，市場願意給到23塊的定價。這個溢價在整個半導體行業裡都是頂格的，企業價值倍數更是高到116倍。把負債和現金的差異都剔掉之後，估值依然在天上。這些都在說同一件事兒，市場對它成長性的預期已經打得滿到不能再滿了。至於市盈增長比 PEG 大概是 1.34， 超過了1，這說明就算把它高的嚇人的增速也考慮進去，它現在也算不上便宜。所以只要這個完美劇本稍微打了個折， AI 的資本開支降個速，或者它搶英偉達份額的進度不及預期，這麼高的估值就很容易被反殺。財務這塊亮點很扎實，毛利率 53.1%， 在半導體裡屬於中上水平，一年營收做到375億美元，還在以近 38% 的速度往上衝。更讓我踏實的是它的家底，賬上握着123億美元現金，有息負債才39億美元，算下來是差不多85億美元的净現金。
這一點跟很多為了搞 AI 背了一屁股債的公司完全不同，它是拿着現金在打仗的，抗風險的底子很厚，但它的股東回報率只有 8.1%， 這個數字放在一家被爆炒的成長股身上是偏低的。用杜邦分析把它拆開看， ROE 低不是因為不賺錢，而是因為淨利率還只有 13.4%， 盈利的釋放還在早期，加上他前幾年收購賽靈思，背了一大堆商譽，資產盤子被撐得很大，所以回報率暫時被攤薄了。換句話說，他的高估值賭的正是這個 8.1% 的 ROE， 未來能隨着利潤放量一路往上走。現在的低是還沒兌現，而不是不行。但這層窗戶紙沒捅破之前，它就是個偏貴的軟肋。另外，它的貝塔值高達 2.47， 大盤動一格，它能動2格半。我基於公開信息，把 AMD 未来的走向梳理成了3種情景。多頭情景概率我估 30%， 目標價650到750美元。出發條件是 MI 系列的 AI 芯片持續從英偉達手裡搶下份額，再落地1-2家批量採用的雲巨頭大客戶。明年那個13.3塊的每股盈利不但兌現，還被往上修，賣方目標價重新抬到700美元一線。基礎情景概率 45%， 也是我認為最可能的一條路徑，目標價480到560美元。也就是說，業績仍然高增長，但增速溫和放緩，那個極致的估值在高位寬幅震盪，慢慢消化，跟着整個 AI 板塊同步波動，在布林带中軌上下來回磨。空頭情景概率 25%， 目標價360到440美元。出發條件是 AI 的資本開支明顯降溫，或者某個季度財報不及預期，又或者英偉達的護城河根本沒被撼動， AMD 搶份額停滯，那麼這177倍的高估值就會被市場毫不留情地殺下來。貝塔 2.47 的高波動會讓這個過程又快又狠。把這3種情景按概率加權算一下，期望值大概就在535美元附近，跟現價幾乎持平。最後說說我自己的操作策略，目標價我參考基礎情景放在480到560美元這個區間，目標買入區間我會放在450到480美元。為什麼是這兒？現在534美元這個位置是剛從高點回落，短線動能又在衰減的時候，追進去很容易，正好吃一口回調。而450到480這一帶，上面疊着布林带下軌496美元這條線，下面又是前期反覆整理的平台，是一個比較實在的支撐區，在那兒接安全邊際會好很多。萬一繼續跌破450美元，而且 RSI 掉到35以下，再考慮最後一筆。每一筆都別太重，它貝塔高達 2.47， 波動是大盤的2倍半，倉位重了，心態很容易被震壞。總結一句話， AMD 是這一輪 AI 裡唯一能跟英偉達掰手腕的那家公司，長期的想象空間確實誘人。連華爾街都掛着強力買入，但你現在534美元買的不是他那份漂亮的財報，而是 AI 備胎能不能轉正，加上這麼貴的估值能不能被後面的業績填平，這2個賭注。好公司不等於好買點，現在這個價更適合放進清單裡耐心等一等，而不是衝進去追。如果你也在研究 AMD 或者 AI 芯片這條賽道，歡迎在評論區分享你的行業看法。覺得內容有用的話，點個讚並關注支持一下。咱們下期見。